後繼用啊！當堂嚇殺趙子龍，吳國興州流水送，天公還作一帆風，逼謀死馬下渝州，解南陽藩，逼迫用啊！逐銀浪駕輕舟，我今好似入雲呢龍，手按清風飛逐霧，為野紅忠心負話看，海甲從來鮮血紅。東船上兵橫列，前排銀盾後彎弓啊！且看趙雲跨敵中啊！有請夫人答話。人為歸心如飛箭，勞心又在箭之前。又歌口來偏作恨意中意。是誰？原來是趙將軍。夫人在上，小將甲胄在身，不能傳禮啊！將軍左路去路，端的為何啊？夫人，你又聽了上山趙啊，問情由啊！清定落起停船一言，牽風啊！要我落你停船嘛？我唔停又點啊？休怪沒長無禮，好得！怎意玉鵝龍中三川，百戰彎弓防暴動啊！上士雪花蓋頂，飛來與箭墮江中啊！殺開血路登船，驚破吳後江山夢啊！
皇叔啊，東西啊，英雄，咱馬王爺跟府中月，問街青中夜經夜州放明時，決策龍中鼎足以成民意重又如玉日已聲動，名將美人龍與鳳，奈何師道回江東，那主公遠師未還無日中，聞夫人書經曾讀識三重，出家從夫重江上，期望夫人理應自重